这只小鸟胆子太肥了，竟然敢偷吃老鹰的蛋宝宝，这不是在太岁头上动土吗？真是活得不耐烦了。就在刚刚，这位鹰妈妈还正在孵化她的独生蛋宝宝。不久之后，鹰爸爸就抓了一只小鸟回来了，知道老婆辛苦，急忙就递给了她。看着这只还不够打牙祭的小鸟，鹰妈妈很是不满，嘴里骂骂咧咧，吵个不停，这让鹰爸爸脸色异常难看。为了抓这一只小鸟，他也费了很大的劲，没想到换回的是这种结果，气愤之下转头离去。可苍蝇再小也是肉，不吃白不吃。不过这位鹰妈妈似乎没有在巢穴进食的习惯，就那样叼着小鸟离开了。也正是因为她的这种大意做法，让她那还未出壳的蛋宝宝葬送了生命。鹰妈妈刚离开不久，一只小鸟就偷偷摸了过来，这可是他们的大敌，趁着小家伙现在还没有威胁，自然是要将其解决掉。这只小鸟也是个狠角色，用它那长长尖尖的嘴巴，咔咔咔一阵乱啄，蛋壳上就出现了一个小洞，然后撒腿就跑。这个威胁已经解除，等鹰妈妈回来后，也是在第一时间就注意到了蛋壳上的小洞，还以为是宝宝即将出世，小心翼翼地给其翻了一个身，又开始继续孵化。遗憾的是，它的宝宝永远也出不来了。